红山文化时期的岫玉龙胎挂件是中国史前艺术和社会结构研究中的一项宝贵资料，它们代表了约公元前5000年至前3000年间东北地区高度发展的玉雕工艺和复杂的社会阶层。这些挂件选用的岫岩玉质地细腻，透明度高，需要极高技术才能加工，反映出当时社会对工匠技艺的重视和发展水平。制作过程包括选材、雕刻、磨光等多个环节，每一步都需要精细的操作和丰富的经验，显示出红山文化时期已有相当高超的玉器制作技术。岫玉龙胎挂件上的龙胎形象是中国最早的龙形象之一，象征着权力、财富和神圣。在当时的文化中，龙被视为连接天地的神秘生物，有着带来雨水和保护作物的神力。这些挂件可能在某些宗教仪式中扮演重要角色，如祈雨和祭祀活动，反映了当时人们对自然力量的崇拜和敬畏。在红山文化中，岫玉龙胎挂件是一种社会地位的象征，仅限国王或高级贵族佩戴，显示出当时社会已有明显的阶级划分。这些玉器的佩戴者通常与掌握政治权力或宗教权威的人，象征住其超凡的地位和神圣不可侵犯的权威。红山文化的岫玉龙胎挂件不仅展现了当时社会的艺术造诣和技术水平，更反映了深层的社会结构和文化信仰。